作为一个每年都要带猫驱车600公里回家好几次的铲屎官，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下带猫长途出行的注意事项以及预防应激的方法。首先，我一般会在前一晚喂食后给猫断食不断水，第二天早晨排泄一次后出发，避免路程太长拉在车上。猫包里也要垫好隔尿垫，以防万一。目前为止，9月海藻8到10个小时的车程都是能够坚持住的。路程中也可以喂一点食物和水来观察它们的状态。预防应激，我会出发前用这2个东西，前者是猫咪友好信息素，出发前提前喷在猫包里和车厢内，起到一定舒缓情绪的作用。但对于特别胆小、容易应激，或是像海藻一样有心脏病、特别怕应激的猫，大包喷丁的效果会更直接明显，药店就能买到，很便宜。作用是让猫产生昏沉的感觉，来达到稳定情绪、抗应激的效果。一定要出发前服用，起效就要1个小时。海藻每次吃后大概能维持3到4个小时左右迷迷糊糊的状态，后面就越来越清醒。副作用就是猫看起来会有点晕乎，走路都晃晃，但不用担心，大概8小时后就会完全清醒。带海藻出远门和去医院体检前都会喂。需要注意的是，服用剂量一定要严格按照体重，不能多喂。建议第一次喂之前要咨询医生。然后就是在旅途中，猫如果在前座或者主人无法控制住猫的情况下，建议不要把猫放出来，万一影响到司机驾驶，后果真的很严重。最后就是建议最好是主人随车一起走，特别是有基础病的猫，方便随时观察猫咪的状态。有一年冬天路上，我记得中午突然就升温了，海藻热的都小狗喘了，这是一个比较危险的信号。然后我马上要求司机把空调打开才恢复正常。有主人在身边陪伴，猫咪也会安心很多。如果只能让猫咪单独出行或搭顺风车的话，一定要选 SUV 车型，至少全车空气都是流通的，风险会更小一点。以上就是我带猫长途出行的经验啦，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不妨给个3连或者转发给你身边有需要的朋友吧。